早于去年底引述意象预言，股市乐观时间最少到今年五月。虽然3月14日警告今年五穷六绝殊不简单，但4月20日意象预言未来半年反而升到你唔信。6月15日转胎看淡至今，纵使非100%准成，但总算有助避过一劫。之后会怎样？常言道，骄兵必败。目前有意象预言，美国金融市场最快30日内有大麻烦，除了这另类指标，投资者不妨再参考其他意象，配合自身分析，以增加胜算。一、另类指标，美股恐30日内有大麻烦。美国总统特朗普不断撩打贸易战，美国股市看似平静，部分科技股更屡创新高。不过，专业大户已开始部署大冧市了。俗称黑天鹅指数的偏斜指数在周三7月18日高见154点，升至2017年3月以来最高，亦即接近历史新高。周四虽然回吐，但仍处于150点以上。根据往绩，该指数的安全区间为100至150点。若升穿，则预示未来30日股市恐有大事发生。简言之，目前是值得警惕的时间。何谓偏斜指数？这是用来量度投资者买入认沽期权即倒跌的活跃程度，亦被市场称为黑天鹅指数。数值愈高就愈反映投资者情绪愈紧张。现时诡异的是，该指数与俗称恐慌指数的 VIX 指数走势背驰，即 VIX 指数仍处低位约13水平，没有大升，反映市场不恐慌。那么怎解读呢？往绩显示，两者走势背驰，即黑天鹅指数飙升而 VIX 指数处于低位的话，意味未来30至60日股市更加有机会存在下跌风险，即美国标指在未来1至2个月就有麻烦。原因是 VIX 指数反映市场整体不恐慌，但偏斜指数则主要反映专业大户看淡，通常大户较准确。二、另类指标，调整期逾30年最长往绩看属空笑。以上单一指标欠说服力，这指标预言美股快乐日子恐到头了。事源标指周一7月16日收市倒跌 0.1%， 报2798点，向上不能突破1月26日创下的历史新高2872点，亦没有跌穿2月8日的低位2581点，令到截至周一为止的调整期或可视为上落市涨达109个交易日，超越了2008年的108个交易日，创下自1984年以来的最长纪录，当年的纪录为122个交易日。注：截至周四7月19日亦没有突破，即调整期已长期112个交易日。根据往绩，上落市持续那么久绝非佳兆，包括今次在内，过去20次上落市当中，仅3次持续超过100个交易日，平均长度为51个交易日，最长一次为1978年创下的229个交易日。从本文附上的图可以看到，对上两次经过逾100个交易日的上落市后，股市都要向下跌穿低位。1984年那次情况较轻微，跌穿低位后标指再挫大约 5% 就见底，2008年则是金融海啸。相信投资者记忆犹新，若单从这指标来看，标指后市要倒插逾 10%。 三、另类指标，两条线预示美股牛市快死。以上两个指标都无甚惊喜，这两条线可能预示美股牛市快完，早于2月警告市场存在冧市风险。总部位于美国纽约的经济周期研究所主管本周发表了一幅图，为美国个人收入与消费者开支的比较，结论是警号响起了。他指出，这两个指标是反映整体经济周期，目前的形势是消费者开支已跌至逾4年最低，甚至较2015年底经济增长放缓结束时更低，同时反映通胀已开始蚕食消费者的购买力。他强调，由于消费占美国整体经济增长比例达 70%， 故影响不容忽视。至于近日美国公布的零售销售数字仍理想，他解释，若计及通胀因素，根本无甚惊喜，更何况整体消费者开支增长数据较单看零售销售数字涉及的层面更广。四、另类指标，债市风暴恐近在眼前。
除了股市本身，投资者亦要留意债市风暴恐近在眼前，尤其是美国10年期国债孳息率3厘警戒线。资深利率策略师本周表示，美国10年期债息近期波幅极度狭窄，往往是爆边狂飙的先兆。由于债息与债价走势相反，意味着债市恐大冧。目前该债息徘徊 2.85 厘。他指出，自6月28日开始，10年期债息已连续15个交易日处于 2.8 至 2.9 厘水平，上下波幅仅8点子或 0.1% 左右，是极度牛皮的表现，往迹显示大熊临近。因为过去5次出现类似情况时，有4次是该债息在13至14个交易日处于极度窄幅上落后就狂飙。换句话说，若跟往迹，债市恐很快就上演丑陋式抛售潮。他表示，债市如此平静原因很多，就今次而言，或是因为全球贸易战令交易员处于观望状态，美国10年期债息3厘一直是金融市场警戒线，而多加关注。5. 另类指标，人币后市如何要睇实息差。除了美国金融市场，相信不少人更关注人民币。专门研究逆向思维，在1月30日提出要沽售金融资产而言中的美银美林首席投资策略师祖在6月底时警告，目前金融市场令他回想起1998年亚洲金融风暴，并列出了几个必须关注的事项，其中一个就是人民币对每美元 6.8 关口。这关口以离岸价而言，本周已被攻破，投资者不妨睇实在岸价及中间价会否跟随失守。这两个价格主要反映内地。至于人民币会否继续跌，债券巨头太平洋投资管理公司本周指出，投资者可从息差着手。从本文附上的图可以见到，上海三个月银行同业拆息与伦敦银行同业拆息的利率差距预收窄，人民币对每美元就预趋贬值。该机构警告，一旦美国确定落实下一轮总值2000亿美元货品关税，人民币总要反映外国资金流入会减少的负面因素，贬值是不可避免。六，另类指标，商品被打残恐预示未来经济差过预期。看不股市、债市、汇市异象后，金融市场一向有云，要观察经济大势，一向是商品先行，股市次之，实体数据最滞后。若传统智慧正确，目前的形势恐怕不太好了。由著名财经媒体彭博编制的彭博商品指数由今年5月高位累挫约 10%， 技术上进入调整期，主因是市场关注贸易战会扭曲了全球经济增长，由铝至大豆的每一种商品需求都会减少，甚至连传统避险商品黄金都会受累。随着一连串抛售潮持续，商品指数已处于超卖水平。问题是会否必然出现技术性反弹呢？驻加拿大渥太华北美研究主管表示，恐怕未必了。原因是7月11日，该指数已跌穿了上升轨，加速了跌势。若再配合其他技术指标，例如 MACD 等，都预示着该指数未有迹象反弹。若细分来看，被视为全球经济增长温度计的铜价14天相对强弱指数 RSI 早在7月2日已低于30水平，即跌落超卖水平，在技术分析来看是反弹信号，为跌势原来仅是刚刚开始，本月内已累跌 9% 左右，在7月11日 RSI 更低见 19.6， 为2015年以来最超卖。若单单从商品市场的信号来看，近日的金融市场跌市恐要持续下去。7. 另类指标，美银话秋季冧市券贵客走货。睇完另类图表后，另类分析又怎看？美国华尔街大行之一美银美林近日向其超级富贵客户发表报告，呼吁他们要趁今年夏季沽售股票。上述提及过的美银美林首席投资策略师警告，金融市场夏季痛苦近了，要留意的是他所属的财富管理部门管理着 2.35 万亿美元资产。他表示，该行的富贵客户仍相信美国经济增长会更好，以及利率会理想地上调，即加息不会快。然而，该行的专家则警告，今年秋季美国将受到更高的薪金增长及亚洲经济体放缓所拖累。他再次重申，目前的情况让他回想起1998年亚洲金融风暴。
但客户仍将投资组合中约 61% 比例放在股票。仅较2015年3月的纪录高峰 62.5% 稍低，现今更只有大约 10%， 为接近纪录最少。换句话说，很多富贵客户仍看好后市。八，另类指标，聪明前都沽别幻想爆升。摩根士丹利亦警告，该行自然的聪明前指数近月出现雪崩式下跌，对金融市场而言绝对是噩耗。该聪明前指数是追踪大家都熟悉的道指，在撇除开市后首半小时的全日交易量，由于一开市后的半小时，市场最容易受到情绪主导，故该行认为之后的交易时间才是较专业的冷静交易。将撇除首半小时交易的指标视为聪明前指数，并由此预测大户动向，即美股在早上10时、早上9时30分开市至下午4时的交易。近年测试期准，包括于3月20日警告环球股市已在今年1月实现终极一升，6月27日预告股市有反弹的摩根士丹利首席美股策略分析师说，该指数在2016年3月出现正面突破信号，事后亦反映美股展开了巨大升浪，为目前已直线下插，反映市场有所忧虑。从本文附上的图可以见到，若从技术上看，聪明前指数已跌穿了上升舌，形迹两条不同斜道，但处于收窄的上升轨，意味着很大机会资金已见顶，很难再重返高位。回顾 Wilson 近年测试实在准确，除了2017年全中外，他在今年3月转胎，警告股市已于2018年1月26日见牛市顶，目前仍然正确。九，另类指标，连最强正气大户都嗌小心。上述大行靠客今年4月仍唱好股市，全球最大投资管理公司贝莱德主席及行政总裁芬克本周也转胎，警告一旦特朗普真的落实对中国总值2000亿美元进口货品征收 10% 关税的话，股市可以下挫 10% 至 15%。 注：特朗普周五已表明准备好对华晒冷5000亿美元关税，他说国际贸易的基础正备受质疑，市场是很难为全球化和贸易的整体变化而定价。最重要的是，随着贸易摩擦升级到新的水平，国际投资的一些最强大基础组成部分正受到考验。美国企业强劲的盈利及经济增长将不幸地被贸易保护主义及贸易障碍所抵消，这会影响金融市场、外汇、全球资金流。他警告，金融市场已到达临界点，客户正增强风险意识，市场的不确定性及波动已导致客户改变对未来的看法。回顾芬克在今年4月仍呼吁投资者不要懒醒，勿试图预测股市走势而作出买卖，直言可 100% 持有股票。目前他明显转胎，除了他，管理资金规模高达3050亿美元的投资服务公司首席投资主管以及全球最大对冲基金创办人、回报跑赢萨罗斯而号称恶王的达利奥，亦已相继发出临市警告。十，另类指标，2008年救市铁三角都预警冇子弹。芬克未够重量级，美国联储局官员经常强调仍有足够弹药及政策来应对下一场金融危机。为本周有报道指出，该局前主席及前财金高官并不是这样想，也不能肯定地给出答案。2008年由美国次按风暴引发金融海啸期间，担任主要财金官员的联储局前主席伯南克、前纽约联储银行行长盖特纳以及前财长保尔森本周不约而同表示，某程度上关注美国怎样应对下一次金融危机。他们认同目前美国银行体系较2008年时强壮很多，但国家在应对危机时的武器库装备没有像10年前那么多。现时的弱点是一些救市弹药已不存在了。三人亦一同谴责国家不断膨胀的财政预算赤字。盖特纳说，如果将来发生较温和典型的金融冲击，我们是有更好的防御能力，但一旦发生极端危机，就很可能较想象中少了自由度及面临更多掣肘。伯南克则批评美国总统特朗普的减税及增加开支政策令赤字膨胀，尤其正值国家处于或接近全民就业时刻，时机尚有斟酌地方。他亦提到，
需要关注政府债务飙升对国家长期的影响。